一度万挂的。这人这些人啊，快把魔鬼刚啊，这条大路走两帮啊，给你嘎背风。这是大白兔版的吗？嗯，昨天听这个歌觉得好火，就是特别有魔性，一直在听，一直在听，一直在听。那你能解释一下为什么今天你的眼睛这么红吗？我不止眼睛红，还流鼻涕，尾椎骨没好，然后我又感冒了啊！哎，兄弟们，关心的时刻到了。来，评论区里边关心走一波，送祝福。好了，来看今天的第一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，屏幕更换、手机维修、回收，哎，打广告的这波广告走的比刚才咱们俩打的还硬。酷酷的新歌，美美的伊娃，一直看你们的节目啊，我也想留个言。长安 CS75 Plus 顶配和迈锐宝 XL 2.0T 优惠完呢，这两款的价格差不多。喜欢75 Plus 的内饰，然后科技配置，还有迈锐宝 XL 的动力机械素质 ，B 级车在这个价位呢也真是香。选择困难，可以给个建议吗？挺有意思的一个问题哈。一款自主 SUV， 一款是合资的轿车，理论上来说呢，要看自己更喜欢哪种风格和用车环境了。就像是这个明步老师和龙泽老师一样，对吧？看自己喜欢嘛。那对于家庭用车而言啊，更推荐迈锐宝 XL 一些，因为优惠完的迈锐宝 XL 性价比是真的高，是真挺香的。2.0T 的动力呢非常充足啊，9AT 变速箱表现也很棒，再加上很大的优惠，同价位情况下啊，没有几款车能在配置方面与之抗衡，哪怕是 75P 这样的国产车，配置真的也没有占到什么优势啊。品控方面呢，长安近几年都是表现不差的，但是迈锐宝 XL 比 75P 上市时间要更长，不仅故障率低，表现呢也相当稳定，空间是真的没有 75P 大啊，可是也不算小啊，毕竟 B 级车嘛。而国内消费人群对空间的要求呢，都特别高。但是啊，前几天站在公司楼下的路口数车，你当时也在场，对吧？后排利用率呢，真的是小到可怕呀，还是放学时间段，我记得，所以呢，综合下来啊，迈锐宝 XL 合资，故障率低，配置差不多，又是 B 级车，作为第一选择。对了，还有一点啊，迈锐宝 XL 不仅动力更强啊，油耗也要更低一些。好，下一个 question。夜独醉，他说敢说说现在为什么德系车没有日系车保值率高吗？我猜你不敢说。有什么不敢说的？这路有恩必达得罪的人多了，不差那一点儿。这现在的德系车啊，没有日系车保值率高，这句话不完全准确。因为在豪华车领域啊 ，BBA 的保值率仍旧是霸主级存在的啊。不如说大众的保值率为什么没有日系高？这个原因呢，其实比较复杂啊。首先，保值率而言啊，与车辆的市场表现是有很大关系的，能够受到广大群众认可的车，保值率呢普遍就会偏高很多啊。其二呢，国内消费者对于汽车的认知越来越高了，消费者越来越理性了，知道自己需要什么样的产品了，什么样的产品表现更好。而大众近些年来的车型产品力和口碑是有下降趋势的，比如碰撞成绩，比如故障率，比如像这个烧机油啊、双离合顿挫呀，虽然现在的这个表现要好很多了啊，但是口碑还是留下来了。放在现实中呢，那现在买二手车的话，应该没有多少人会去考虑帕萨特了吧，也没有多少人会去考虑当年烧机油和那些顿挫的车型了吧？是的。当然还有一条也非常重要啊，像我这样有良心的车评人越来越多了，好坏都站出来说，新哥被日系充值了，我还是那句话啊，好呢就是好，不好就是不好。那高前气囊、轮胎造假，然后钢材标准不够等等的，去翻翻记录啊，我站没站出来骂？下一个问题 Submarine 他说：“新哥伊娃，你们好，我的车呢在入冬以后，大角度打方向会出现偶发的异响，咕噜咕噜的。然后呢，触发异响基本上是两个条件，一是停在气温低的室外时候出现的概率比较大一些，然后停放在地库呢基本没有。二是过减速带以后，悬挂较大幅度的这个压缩以后，然后压缩时呢也会有响声和转向异响，声音不同。打方向呢会出现异响，出现异响后呢在原地打3圈方向盘，异响就消失了。但下次在上述两个条件下启动车辆的时候，还是会出现转向异响。
当地呢有2家4S店，其中一家说呢是温度低，胶套变硬了，不用管。然后另一家呢是由于异响不能稳定重现，然后没能找到原因。车是19款的宝马 X1，目前1.6万公里，请帮忙分析一下问题的原因。这大哥开的公里数也是不少啊，这刚入手的车应该是。入冬以后呢，其实很多车都会出现异响情况。既然聊呢，咱们就聊的稍微的细一点啊。先来说车内异响啊，大部分都是因为塑料配件以及接缝处啊，冬天嘛，多少会有一点热胀冷缩，然后塑料呢也会变得稍微脆一点的关系。接缝处呢，就相对于夏天而言更容易出现异响了。不用担心啊，不是说车坏了，这个完全属于自然现象。那解决办法呢，其实是很简单的。塑料件呢，可以在接缝处某宝买异响清除剂，也可以贴胶处理，很方便啊。然后线束异响呢是可以扎起来的，找朋友开车，坐在自己坐在车里边去找，看看是哪儿异响，然后再去解决这个问题哈。网上呢也有很多具体到车型的拆车视频啊。如果是覆盖件里边的呢，一些简单的覆盖件呢，我们是可以手动直接给拆下来的。橡胶呢，到了冬天之后，弹性就会变得低，而且更容易锁不住油。那摩擦的时候呢，就更容易出现那种生涩的异响啊。出异响这个也是属于自然现象啊。原地多打几次方向，像这大哥这样，然后异响就消除了。原因是因为摩擦使温度升高了嘛，然后油膜呢又恢复了，异响也就没有了。问题中提到悬架异响啊，也是由橡胶配件引起的，当然只针对这个问题里的这个情况啊。实在觉得特别难受的话呢，就去给橡胶件做润滑嘛。但其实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必要啊。4S店也确实没有骗您啊。借此机会呢，我就再说一句啊，不是说所有的4S店都是黑店啊，大多数对于小白而言还是相对要靠谱一些的，只是稍微贵了那么一点点。空谷足音他说，小新哥坐标东北，然后大冷天刹车踩到底会发出吱吱吱的声音，可能是啥情况？这个都会有。挺好玩的啊。对，但是很多人都会问这个问题，是的，对吧？尤其是到了冬天之后啊，就类似这个问题呢，在咱们留言区里边，那天我大概翻找了一下，哇，好多啊！其实呢，就是 ABS 起作用了而已啊。正好呢，不久前测宋 Pro 的时候还有个刹车素材啊。那 ABS 是刹车防抱死系统，通俗一点说呢，就是在紧急刹车的时候，刹车呢会呈间歇性的抱死。这样的好处呢，就在于遇见紧急情况的时候，刹车的同时还可以转向来躲避危险。有 ABS 的车呢，绝对不代表刹车距离就一定会变短啊！别问为什么，科目1里边有。理论上呢，让车轮更接近于抱死又没抱死的状态，刹车距离是最短的。所以呢，很多赛车都是没有 ABS， 靠赛车手脚感去控制，所以车手不是隐隐都能当的。那为什么冬天更容易出现异响呢？那刚才说过了啊，冬天橡胶会更容易变硬，那轮胎的抓地力呢就有下降的情况了。（括号赛车需要暖胎也是这个道理，增强抓地力。那东北的路面呢，基本在冬天的时候经常又湿又滑的，对吧？那么啊，重踩刹车相对于轮胎而言更容易抱死，此时 ABS 就会主动启动了，吱吱吱的声音呢就是抱死刹车、松开刹车所发出来的。那很多车呢还会伴随有当当当的这种弹刹车踏板的感觉啊。在东北开车呢，速度还是要慢一点吧。冬天能上冬季胎就上冬季胎。下一个问题。韩爽他说，小新一娃你们好，我工薪阶层，坐标3线城市，想买一辆 SUV， 作为上下班的交通工具啊，主要是市区买个车，准备开个8到9年时间，在长安 CS35 Plus 和本田的 XRV 之间犹豫，准备明年买车，给点建议。就这位大哥啊，虽然说是工薪阶层，但是他挑的2款车是差着一点点级别的啊，理论上这么说哈。其实我比较喜欢回答这种工薪阶层的问题的，因为钱难挣，屎难吃啊！好不容易赚点钱，不能送给那些不良心的车企。当然了啊，这句话啊，和这个问题没有什么太大关系哈，就郑重声明一下
回答问题啊 ，CS35 Plus 和 XR-V 之间呢，其实没有什么必要去犹豫啊，要买呢就上个经济能力承受范围之内更好一点的。就这两款，无论怎么比 XR-V 都是更值得入手的。首先，本田品牌摆在这儿呢，咱们不是说对长安有意见啊，名气大就是名气大嘛。其二呢，虽说长安品控挺好的，可日系的品控还是要服气的。89年的光景而言啊，对于本田而言呢，就是小 case 而已。其三呢，本田车系什么保值率啊？有什么说什么啊，就是比长安车系要更高一些嘛。XR-V 的保值率近几年一直在前3里面，就算后悔呢，付出的代价也要更少一些，对吧？其他方面也如是啊。XR-V 1.5升车型每100公里油耗6.5升左右 ，CS35 Plus 呢1.6升手动还7.1升呢，自动都要8升了。XR-V 的 1.5T。7.3升左右，而 1.4T 的 35P 呢，在8升左右呢，这一年可能省下不少钱呢。等等啊，多方面考虑，更推荐 XR-V 一些。明白了。好，下一个网友宁静致远，他说过年马上要开车回北方老家了，4驱防滑链和雪地胎，哪个雪地防滑效果最好呢？我觉得他这个问题问的稍微有那么一点点的。不太正确，这3个是可以并存的。对，所以你是我作为一个北方的孩子，我可以告诉你，这3点是可以并存的呢。你觉得这3点如果只能选择其一的话，选择哪个会好一点？因为这个问题，4驱的车上，它因为你已经开车回家嘛，你车肯定是有4驱的，对吧？这个就不用说了，就在防滑链和雪地胎之间选。雪地胎我觉得更适合。日常的在北方的那个柏油路面使用，而那个防滑链儿，我自己上防滑链的时候都是去什么冰雪啊玩的时候才会上到防滑链，更深层的，对，就更滑的那种地方。所以你的建议就是上雪地胎，然后备一套防滑链，对吗？对，因为防滑链你不能长时间用，你首先你跑高速要好远的，你不能一直带着防滑链走吧？厉害啊！好。进入今天的评论区里银财多环节，我超级喜欢。路人乙，他说小新和子昭是真爱，鉴定完毕，祝你们幸福。是的，我们都知道这事儿。生命诚可贵，爱情价更高，若有富婆在，两者皆可抛。咦，开玩笑啊。人在囧途，他说为什么总是想着苍老师？她可是嫁人了的。然后再说呢，我明度老师也不比她差呀。不，这个启蒙老师还是非常重要的啊。再说了，子昭地法里边的老师跟我学习很久很久的了啊。A 百世快递又是打广告的。他说那个德州的朋友扒鸡怎么寄到我这里来？不是什么情况啊，那位德州的朋友啊？什么情况啊？这是我的扒鸡呢？扒鸡呢？再也没有回应过。自从说送完你扒鸡之后，对，还有我的茶叶呢。别怕，伤心呐。新哥就是喊一喊。伤心。好 ，Max MD 他说，听说新哥到日本学习回来，然后说一下日本与我国的汽车文化、改装文化差异吧，谢谢。这个差异还是非常大的，特别大。首先有一点差异还是挺有意思啊，就是日本现在的汽车文化和改装文化是在走下坡路的，非常非常明显。看近些年来日本当地的一些改装展就能看得出来啊。美国和中国呢是在走上升趋势了，现在越来越多的人喜欢改装、玩改装，然后把自己的车倒，弄完之后特别的帅啊，这是很大的一个差异。其二呢，就是在日本有很多的法规限制和国内是不一样的。比如说他们对于车辆的限制就是，原车是有 ESP 的，有 ABS 的。那么当你验车的时候，这个东西一定要有，就 OK 了。对。然后至于对于外观啊和发动机的限制啊等等这些，和国内差别特别大。国内基本上是不能动。明白。对，那其实贴什么东西，他们日本是不管的。对，基本可以说不怎么管。我记得当时我还去湾岸线和环状线去看了看，他们很多车在那儿跑的时候速度都不快，没有像视频里边那么夸张，又超速啊，又飙车啊那种，基本没有见到。至少我去的时候是基本没有见到的。而在国内呢，还是有很多人
红绿灯作一下啊什么的这种，对，比较建议国内的玩车的玩家们啊，去赛道里边。对，不要在马路上飙车，好讨厌的。是的。袁他说我怕你新哥酒驾。啊，我懂了，一看这名字我就懂了，就上次送茅台那哥们儿嘛。啊，对，我怕我酒驾嘛，但是其实茅台这个事儿啊，你懂。对，减少酒驾啊，减少。不用送啊，别害怕。对，别送，什么茶叶什么的，这个我平时不爱吃巧克力啊，不爱吃啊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有问必答的全部内容了，下一期一起来欢乐，千万不要错过哟。这位是大白兔，我还是那个孙小新，下期再见了，拜拜，拜拜。如果您喜欢这期节目，请您关注30秒懂车微信公众号，也别忘了点击再看、评论和转发。手机看汽车就上30秒懂车。